哎呀，别缠着我，没钱娶什么媳妇啊你？咱现在钱说好的彩礼16万6，你这又……叔，我要选结婚，你就当地的不应该多帮一点吗？那你再给我点时间，我想想办法。好。你这女朋友怎么这么回事啊？我他当着我的面不是这么说的呀，我爸这是着急干嘛去啊？ 你这能行吗？要不爸给年轻点的来。你别看我这样，我有的是力气。这么些年干活，我没受过差。要不早就说不让他干这个了。这孩子要结婚了，差点钱，你给个机会。行，咱俩行。哎，你给多了，咱说好了100。是您应得的，这么大件儿，上四楼还没电梯，确实是。哎，谢谢你啊。没事，那您多注意身体啊，这么大年纪了。哎，那我先上去等着你啊。哎，谢谢。哎，你这上去治标又不治本的，没用啊！这解铃还需系铃人呢。大叔，这玩意儿弄不成，您这身体能吃得消吗？哎，现在还行啊，还能再干两年。你等过几年啊，再干也没人用了。趁现在能干，多赚点，你多赚一分。 孩子就轻松一点。小伙子，你帮忙搭把手，自己不大好欺负。我帮你，我帮你啊！叫我来这干啥呀？叔叔不是因为身体不好不干了吗？还装？ 彩礼不是早就商量好了吗？我能有什么办法呀？家里养我这么大不容易，再说了，那我弟弟也该谈对象了，我总不能不管他吧？那你有没有为我们这个家考虑过？分手吧！王选，咱俩都快结婚了，你这是干什么？因为我害怕，我是跟你成家，可你呢？你有把我当成是一家人吗？还是让你们一家的人吸我爸的血？ 来自河南名山，不是你弟弟。老爸，你咋来了？你去歇着，我来。胡闹，你能干点这个？我可是你儿子，你干得了，我也行。 时光时光慢些吧，不要再让你变老了。我愿用我一切换你岁月长流。好小子，你把大把手，爸来。说好了，我家买房，你家出钱买车，这卡里钱也不够。 啊！我找我爸去，让他买上打钱。你等一下吧。姑娘，我看你看的那都是好车呀。对呀，结婚不就是得买好的吗？我爸有钱，说女儿从小就要富养。我从小到大用的东西都不比人差。你爸是干什么的呀？我爸管一整个装修队呢，手底下好几百号人。你也是挺赚钱的啊。 哎，你看是这儿吗？嗯，不要饭盒，5块钱行吗？我爸在那儿呢。哎，用这个。行，那我吃菜，那我给你打点饭。啊，行行。大哥，你这挺省的。哎，一天赚多少，省点吃点。这他这是。先给拿好啊。哎，慢点啊。哎。这你爸爸不是手底下好多人吗？ 在院子里东挑远，你好，叔，没有叔，我看你吃这点东西能吃饱吗？算我没接的活，省点就行点。闺女，再结婚了，你先和这钱准备结婚。呀，这不是李总吗？哎呀，你这是在这蹲活呢？没准在这瞎转悠呢。被撞了，你那个装修队不是咱了吗？小样。
你实在吃不上饭吧，给人关起干去。你叫上大哥给我鞠个躬，一切都好说，怎么样？大叔，这傻子，靠着自己固执寻找，试着想起海边做的那些记号和下一个温暖归巢。 何时才能听到？爸，你怎么来了？刚才那人，你让我同事随便聊聊。爸，你别再骗我了，我都听见了。结婚的事儿，我想再缓一缓。怎么了？我不想让你那么辛苦。要不扯在心别买了。胡闹！我给你的不是钱，是你那破家生活的底气呀。 可你的白发却被风吹起，这怎么回事？怎么在这儿？亲家，实在对不起，买车的钱得过两天了，我囤的定期得过两天。爸，你连盒饭都吃5块钱一碗的，你哪来的钱？就算有钱，我能用你从牙缝里省出来的钱来贴补自己吗？ 别将你眼眸弄脏，我看算了吧。不是妈没有必要，这个你闭嘴。我是说，这车就算了吧。都说家风和人品是女人最好的嫁妆，大哥，你交了个好女儿，这百善孝为先。 要真为了自己不顾父母这样的儿媳，我还看不上呢。这结婚呀，女方陪嫁不在于多少，我们家还有辆旧车，先开着。那买房的事也不急。对，只要他们俩能过得好，比什么都重要。对，说得好。我属于你的注定，不属于我的命运。 不要明，不要清醒，还有梦能紧紧抱着你。